现在有越来越多的证据浮出水面，指向美国总统候选人乔拜登家族与中共之间的利益关系。周三，美国参议院公布了对拜登家族腐败调查的补充报告，进一步证实了拜登家族与中共和俄罗斯之间不正当的金钱交易。美国参议院财政委员会主席格拉斯利和国土安全及政府事务委员会主席约翰逊11月18号联合发布的最新报告，是对9月23号拜登家族腐败报告的补充，内容都是基于新的证据，包括中国华信能源的数据和亨特前生意伙伴波布林斯基最新提供的手机简讯等。波布林斯基是第一个站出来为亨特硬碟门爆料内容作证的证人。此前他曾表示，拜登家族很清楚他们在与有中共背景的公司做生意，并以此为傲，而且乔拜登及其家人已经受到了中共的胁迫。新证据中提到，一家与中国华信能源有关联的上海企业给亨特的生意伙伴汇去了几百万美元。根据两位参议员发布的新闻稿，华信能源实际上是中国共产党的延伸。报告指出，这些交易是亨特的生意伙伴与中共政权之间的直接联系。由于他与亨特关系密切，这也是亨特的财务运作与中共的另一种纽带。此外，波布林斯基在2017年5月做的记录还提到了华信能源在多国的计划。据说，华信在阿曼的计划中，亨特是建立关系的关键人物。他在多个层面积极运作，推动华信发展。亨特在2017年10月的一则短信中告诉波布林斯基，他与华信能源主席叶简明私下讨论了与克里姆林宫支持的俄罗斯石油公司达成的一项协议。据说这两人还每周打一次电话。报告援引亨特的描述称，叶简明是亨特新公寓的第一位客人，亲自为亨特做午饭。亨特也在员工签证和一些敏感事情上帮助叶简明。加拿大华裔作家盛雪表示，如果中共能够通过经济合作或其他方式牵制甚至控制美国的高层政客，就相当于中共可以直接掌握影响美国的政策走向、国家安全、经济发展。那么这个当事人无异于是在背叛美国、出卖美国。那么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个一系列的关于拜登的儿子亨特·拜登的这些问题，如果属实的话，那么拜登将对美国的国家安全、政治、经济、政策等等方面直接造成严重的危害。最新报告也进一步支持美国参议院委员会在9月23号的报告中得出的结论，就是拜登家族与中俄政权的关系，造成了对美国高层政治人物进行间谍渗透和敲诈的威胁。我早晨还听到这个川普的一个讲话，他竟然把中国呢，他说的中国现在实行的是殖民主义，感觉的这个川普的比喻呢是非常恰当。中共他主要这个软实力里边有一个，他通过什么呢？找代理人，就用这种人性的那种恶的一方面，就是给利益啊，谁见钱眼开嘛。所以从拜登和拜登儿子这个叶简明做了6笔交易，这个一点都不奇怪的。中国资深媒体人高瑜认为，中共瞄准这些美国政客做代理人并非一朝一夕之事，而是策划多年。中共对亨特拜登的利益输送是为了把他作为敲开美国政界的敲门砖。所以这个揭露呢，我认为呢，如果是让美国选民知道啊，都是会非常惊讶的。已经做到这么高层，是吧？都到做到副总统。当然了，他儿子能得到这笔实惠，还是靠他老子。如果拜登是一个普普通通的美国人，不是一个资深的有权势的这么一个政客，他也不会把利益输送给他儿子。高瑜说，如果拜登真的当选总统，美国可能就会像川普形容的，真的变成中共的殖民地。不仅共产主义因素在美国大行其道，
那些保持美国传统价值观的人士可能也会跟中国的异议人士一样被投入监狱，这种后果不堪设想。盛雪认为，目前美国大选造成美国内部激烈的对立纷争，可这种纷争不应该高过国家安全的问题，因为中共是今天世界上最邪恶、最无底线的专制暴政，他的目标就是要摧毁美国，美国各阶层都应该重视。